然后今天有位车主来找我，他也是改了前进气坝、前保险杆，那跟我一模一样。但是这时候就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他说时速开到100有风切声，所以他来找我求助。那我们等一下上路看看怎么样的情况。抓这个问题一定要带一个法宝出门，这边也教大家，如果说有风切声。哇，你刚进场我就真的双胞胎，然后我的车怎么被人家开进来了？我就是看你的影片才去装的，我找很久。今天要讲的就是你如何去判断那个声音怎么来。那你如果说像我这个情况，你不知道是机械音还是风切声的话，我们等一下上高速公路，你就去找那种客运，有没有？对。你就有声音的时候，你就切到它后面，就是没有风了嘛。那如果是风切声的话，它这个时候自然就会没有声音了，就排除掉了。对，那你就可以确定说这个就是风切声。可是你如果同样的速度跟到大货车，再离开大货车，再跟到大货车，它那个声音都在，那就不是风切声，因为那个大货车会帮你挡掉那些风切嘛，就靠左边上去。出来了，出来了。等下让它收音一下，吹口哨。对啊，100哦。你就拿胶带啊，你就拿胶带把你觉得有可能异音的地方一个一个贴。那你贴完就上去开100，下来，然后再如果声音还有，就是撕掉，再换一个地方贴。看你贴到哪里声音不见，就是那边出问题。超美的。好，现在教大家怎么用胶带去抓这个风切的异音。就譬如说，你觉得这边是你的这个突破口，你觉得这边会有异音，你的橡胶可能老化，可能开始出异音，你就拿胶带把这边先补起来。那补起来之后，我们再开到高速公路上面去。如果说这边没有异音了，那就抓到是这个问题。那既然抓到这个问题的话，我们就把胶带再拿掉。那你去更换这个胶条，或是做一些补强 ，DIY 的补强都可以。那因为今天这个问题就是我们换了这个保险杆以后，突然出现这个异音。那因为这是我经历过的，我就直接跟你讲答案。因为原厂的保险杆这一块是比较宽的，它大概有遮挡到这边。那改了这一块新的保险杆，它的这一块比较短，所以它这边进的风量会比较大，那所以才会导致我们刚刚听到那个高速的异音。在我这个验证之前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对的嘛，所以说我们就先做胶带的贴起来。那等一下我们上高速公路就可以做一个验证。那么晚一点上高速公路就可以测试一下，这样子是不是那个声音就没有了？哦，我自己的做法是用这个束带，然后去绑这个，因为刚刚看到是一个大概3公分高的一个宽度嘛。对。那这个宽带我是拿文具店买那种文具夹，塑胶的板子，自己去裁这样子海苔片一块一块的，然后用束带把它固定在上面，因为我们主要是挡风嘛。对。我先测一下。80、90、100，耶，声音不见了，有没有？声音不见了，那个声音就没有了嘛。我们是要出口。出口，慢慢来，它前面还有空位，换到那边还有空位。哇，真的哎，有没有？一贴就没有了，这差太多了。马上安静，很安静，就跟原本的保杆是一样的。对啊。这还验证一个冷知识，就是我们平常在高速公路上开，对，前面一两台车，对不对？对，你这时候可能要100、110才会有风切声，对。可是你如果凌晨一台车都没有，80就有了，是因为没有车的声音的干扰，你听得会更明显吗？不是，这个印证什么，你知道吗？这印证我们高速公路每台车都是100在跑的时候，对。这条高速公路的这个气流是有一定速度在往前带的，对，就它的这个空气是在往前带的，就是你这条高速公路上面可能有20-30公里的这个空气是20-30公里在前进，所以你100公里前进，你是顺风嘛，对，你顺着这个车流的风势在往前。可是你如果是自己凌晨一个人都没有别的车的时候，这个风速就是0，你就是自己在带头撞风。它阻力会比较大，所以你跟着大家跑是有点顺风跑的感觉，就好像那个其实有在骑自行车都知道，
骑自行车是要跟着团体，你跟在团体里面，你的风阻是很小的。那其实，在高速公路上也是有这个效应在，对吧？这个冷知识是我因为这个事件才发现的。我自己的方式是比较懒啊，我就直接在这边多加一块覆盖，我们看一下，就像这样子，反正就是挡风嘛。这一段挡风就没有那个声音了。那如果说觉得难看，就是想办法在这边自己设计稍微挡一下风，就是这一段要去挡掉风。大致上就这样。应该是要整。我的部分是这样做啦，那我自己是觉得看不出来啊，没有人会这样子去拿手电筒给你照这边，所以一般远远看，其实已经看不到了。那但如果说龟毛一点的车主，就是想办法再做更美化一点。那是 sample 哦。好，我们今天车友有赞助我们一盒这个议庭的口罩，议庭嘛，对不对？对，议庭。蔡英文总统也有亲自拜访过，那架杠台湾队的，那他的口罩，它除了素色之外呢，就是我们一般市面上所看到的颜色。那他们也有针对说，有一些人比较喜欢偏痛色系呢，也有针对一些设计感。那你们看一下，这都是偏痛的色系。那再来就是有些人比较喜欢故宫风、文廷风的话，文青风的话，它有设计一些大理石系列的一个口罩。哦，那这都是大理石的一个口罩哈。然后再来是说，这个菱格纹的，那就有点像是可能有 cosplay 啊，或者是学院风的，也可以去尝试一下。那再来就是我们的彩色系列的口罩，彩色系列的口罩我们有彩色的，那还有一些迷彩的，那我们这些都有。好，我样品其实没有大，然后再来就是说，今年呢，我们议庭啊有跟日本的一个知名动画叫 Kororo， 好 ，Kororo 它是本身是一只猫，那其实跟台湾的白烂猫的见识度其实是差不多的，就是也是蛮知名的。那他们有做一些联名的一些口罩，那都很漂亮。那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可以联络我这样子。好，这个。有官网吗？还是说什么拍卖什么都有吗？对，都有。那我会把各大拍卖都有。对，我找我的话，当然是提供给车友一些比较优惠的价格。那再来除了优惠的价格之外呢，如果说有来这边做一些，有一些保养啊，或者是一些美容的话，那我们也会再赠送一些口罩给各位车友。OK， 好，谢谢。哦，有赞助商了，我们到时候到时候会再拟定消费方式啊，我们再送这个口罩给大家。好，那到最后呢，大家应该可以看得出来，当天的拍摄是比较匆忙一点，因为当天的状况比较临时。那拍这影片主要是告知大家一个 DIY 抓异音的一个方式，因为不是每一个车行老板都愿意花2-3个小时陪你去抓这个异音啊，尤其是这种异音是属于风切声造成。像我自己出去外面修车厂，也是会蛮不好意思去抓这种异音。因为有时候抓个半天一天，那个钱真的很难收。好，那今天分享就到这边。下次如果我们再发现有一些 DIY 可以做检测的部分，我们再分享给大家。好，那我是 Mike， 下次见，拜拜。